这时驾驶舱内的情况急剧恶化。Mayday, Mayday, Mayday！机长发出求救信号，副驾驶向机长汇报，一个发动机在毫无征兆的加速转动之后，功率下降，逐渐熄火。紧接着副驾驶又连续汇报，剩余的发动机也相继停止运行。这架航班现在就像一台失控的滑翔机，顷刻间仪表一个接着一个失灵，最多半个小时就会坠落在海面上。机组决定迫降，机舱内含氧量也逐渐减小，温度越来越高。机长释放氧气面罩，可诡异的是，航班上连氧气面罩都全部失效。为了保证不会缺氧昏厥，机组只能选择下降高度。好了，现在你们可以继续向我提问了。这个飞机是从哪里飞哪里的？从雅加达飞仰光。那我100%确定了。好。重要天气有没有预报火山灰？火山爆发的。没有。不应该啊。应该。教授，那请问当时的飞行高度是多少？当时的飞行高度大概是在37000英尺。后来有没有刺鼻的气味？目前为止我自己也没有闻到，然后我也没有收到乘务员的报告。哦，飞机的机型是什么机型？是波音747机型。航路附近有没有重要的突发性的这种灾害天气？我们当时在地面准备的时候，没有接到相关的一些通知。嗯，啥也没有。啥没有啊？不符合呀。再停会儿吧，那就。再停会儿吧。嗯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又要一个新的测试了哈。现在你们面前的是图形模糊、错乱的操作按钮。大家需要辨认这些按钮是什么。两组可以抢答，如果答错，另一组可以继续抢答。最终抢答正确数量最多的那一组获胜，会获得5个飞行值。我不参与，那我们俩退出。开始啊！那个发动机活门，一鸣一油，发动机活门关，指示灯，正确。哇！啊？那个范围，那什么？速度干预。指示控速马赫数，选择游标。对了，正确。啊！好，好，好。起落架那个绿灯，正确。迎角探测器，接近。右迎角传感器加温指示灯。玉婷答对了。那个排油滤旁通，排油滤旁通。明伟，正确。你每次先说那个是没有用的。那个，哎呦我靠，那个。男的来了，注意。这是什么？高度选择，正确。这个都懵了。不是懵了，这就是老司机，我跟你讲。老司机。后货舱门，正确。听力手柄，正确。来吧。左鼻导管。右鼻导管。正确。音频接收器。玉婷回答正确。启动轮胎，正确。左翼上出口，正确。防压力钉，正确。他把那个去掉了。我已经把那个去掉了。快点。好。服务。后服务门开。对，后服务门。天哪！什么测试？一梁活门关。两燃油过档活门。过度选择。正确。好，最后一个比较难。设备冷却，电子设备舱，电子设备舱门。对，的确是电子设备舱啊。啊，这个真牛，稳健。好，那恭喜
联合组获得这一轮比拼的胜利，又获得5个飞行值。战斗的感觉来了，是吧？那我们来继续了哈。飞机下降高度后，机舱里的含氧量也逐渐增加，但是返航并不是一帆风顺，在迫降途中竟然需要翻越一座山。就在即将接近山体千钧一发之际，四台发动机竟然奇迹般的相继恢复工作，机长成功操纵飞机开始爬升。可就在大家以为一切无碍时，飞机外又开始出现了那诡异的蓝色亮光。瞬间飞机又被蓝色的亮光所吞灭，机长这时候心中划过一丝不妙的感觉，果然在蓝光出现后的几分钟之内，发动机再次停止运转，只有最后一个发动机还在颤抖坚持。在最后进近的过程当中，机长发现能见度越来越低，最后机长凭借自己丰富的驾驶经验，使用人工飞行的方式安全降落在机场。教练，请问蓝色闪光的时候能见度怎么样？能见度当时我感觉从窗外看的话也看不见星星，对，不打地就是。教练，那飞机在成功落地以后，机务检查飞机的时候发现飞机有什么问题吗？啊，这个还不晓得，但的确是去检查了，后续还不知道。教员在机场附近已经在进近阶段，在低高度的时候，剩一台发动机已经出了蓝色火焰区，能见度是怎么样的？从玻璃里看出去。最后我落地是盲降落地的。盲降。我们迫降的机场是什么机场？我们就返航到雅加达机场。返航雅加达，好。到多高我们恢复了发动机？记得又下降到了3000米的时候。恢复的4个发动机，然后又采取了爬升，爬升之后又3台发动机又失效了，只剩下1台发动机工作了。有记得经过了多少次启动，然后启动成功的吗？我们一直按照简单的记忆项目执行的，按照他的建议不停地启动启动启动。我一边这边指令副驾驶在启动，我一边在申请，也发了 Mayday 报，然后申请下降，准备返场落地。多少次我也记不太清了。接下来呢，给你们有10分钟的时间，去和楼下的飞友团分享一下客舱所收到的信息，并将真相写在纸上。10分钟结束之后呢，进行汇报，以写在纸上的真相为准。